给你们揭露一下锂电行业的内幕。就这个锂电池、电芯，很多朋友说他们店里从来不卖1300的电芯，不是你们不卖1300的，只不过有些人他把1300的当1500的卖给你了。你说你们不卖，厂家这么多1300的电芯生产出来卖给谁了呢？在这里，我跟大家讲解一下什么叫1300。跟着我的镜头可以拆开你们那边的电池包，200元以内的机器，如果你认为你那边是1500的，拆开它，相信我，你拆开它，看一下上面的编号，它是不是上面喷了1500毫安？如果你那个上面喷的是1500，我很负责任的告诉你，你那个电芯它就是1300的。还有这个2000的，它上面标的是2000。它的实际容量它就是1500，1300、1500的电芯，不管任何品牌，它都是往上虚标一个档位。1300的，它给你标的是1500；1500的，它给你标的是2000。所以说，你们不要认为你们那边不卖1300的，你们基本上常卖的它就是1300的，当然也有1500的。怎么区分？拆开看。